单位争议的采样缓冲器。那我们说针对一些离散时间的应用，为了将时间连续幅度连续的模拟信号转化为时间连续幅度离散的采样信号，那我们就需要一个采样电路来进行这样的一个转化。那典型的电路就是流水线模式转换器或者 Sigma Delta 模式转换器中的前端采样保持或者是积分器电路。那单位争议的采样电路分为采样和放大两个模式。那首先我们来看采样模式中，由于单位争议的采样电路是由两项时钟来控制的，也就是一项时钟为高，另一项时钟就为低，分别控制 S1 和 S2， 另外一组时钟控制 S3。那我们看在采样模式中，首先是 S1 和 S2 导通，那这个时候 S3 是断开的，那也就转化成右图中的这个等效电路。那我们看由于这个时候 X 点是一个虚地点，因为利用这个运放的虚短虚断，那所以 X 点实际上是一个虚地点，所以它近似的等于零。那 Vout 也等于 X 点的电压，那所以也就等于近似等于零。那由于采样电容 CH 的左极板连接到了输入信号，右极板连接到了一个地电位，那所以这个时候采样电容上的电压就会采样输入信号，也就是跟踪输入电压的一个变化。那进入放大模式或者说是单位争议放大模式的时候，这个时候 S1 和 S2 开关断开， S3 导通。那我们来看右侧的这个等效电路，那这个时候采样电容 CH 就会跨接在 X 端和输出端，也就是跨接在运放的负向输入端和输出端之间。那由于运算放大器它具有比较高的争议，仍然保持有虚短虚断的概念，那所以这个 X 点的电压仍然是近似为地电压，它仍然是一个虚地点。那由于存储在电容上的电荷它不能发生突变，它只能是守恒的，那所以在输入端采样模式中采样到 CH 上的电荷仍然存储在 CH 上。那由于 X 点又是同时是虚电位，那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得到 Vout 是等于 Vin 的，也就是说我们采样的输入电压值完全转化到了输出端，就等效为一个单位争议的一个采样或者是缓冲器的作用。那我们说从采样模式转化到放大模式来说，会各个开关都会产生一些注入电荷的影响。那我们要分别讨论这几个开关注入电荷对电路精度和速度的一个影响。那因为在这个单位争议的采样放大电路中存在着 S1、S2 和 S3 三个开关，那我们分别对这三个开关来进行讨论。那首先我们来讨论开关 S2 的一个影响。那我们说先给出一个结论，我们再进行分析。那我们首先说从采样模式转化到放大模式的过程中，如果开关 S2 比开关 X1 稍微早一些断开，因为这两个开关它原来是同相位的，就是同时导通同时关闭，但是我们设定开关 X2 比 S1 稍微早一点断开，那就可以减轻沟道电荷注入的影响。这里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这时候即使 S2 有产生沟道注入，因为也会注入到虚地点，减小输出的影响。那我们一下来进行一个具体的分析。那我们看开关 X2、S2 对电荷注入的影响。我们说当 S2 断开的时候，这个时候向 CH 采样电容注入的电荷量假设为 Δ Q2， 那这时候产生的
电压的误差，就是电荷除以电容啊，就是 delta Q2 除以 CH。 那因为 X 点又是一个虚地点，这时候的电荷啊是和输入电位无关的，因为所有的这个注入的电荷都会流到这个虚地点上啊，因为我们认为地点它的吸收能力是无穷大的。那假设我们这时候的 S2 是一个 N 模式的开关，那设它的三级电压为 VCK， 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得到德塔 Q2 的值是等于 CV， 也就是 WL 乘以单位面积三氧化秤电容乘以啊这个时候的控制电压。那从这个公式中我们可以看到啊，因为 VX 近似为零，那 S2 的沟道电荷注入值又是一个固定值，那这时候相当于一个固定的一个直流失调。那我们消除直流失调误差啊，可以用一种差分的结构，前面讨论过，可以用差分的结构来消除这种共模的误差。那我们再来看S1 开关的一个影响。那我们说假设这时候 X 点对地的总电容为 CX 啊，为 CX， 那节点 X 的总电荷在 S2 断开之后会保持不变。那因为这个时候节点 X 点啊，它是一个虚地点，那没有任何直流通路，那所以也就没有任何的电子流出或者流入的路径。那在 S1 断开之前 CH 的右极板和 CX 上极板，也就是 X 点这一点的总电荷就是为零的。那因为我们说没有主性的通路和 X 点相连，所以在 S1 点注入沟道电荷之后，它的总电荷仍然是零的。那我们说这个 S 点 X 点应该是虚地点，那所有的注入电荷都被地端吸收了。那我们再看图 C 中，那这时候当 CH 接到运算放大器两端的时候， X 点由于运放的虚短虚断的影响，所以它的电荷仍然是零的。我们再来继续讨论。那对于图 C 的这种情况中，既然 X 点它的总电荷为零啊，我们就可以列出以下的一个公式，就是 CX 乘以 VX 啊 ，CX 乘以 VX 是这个时候 CX 上的电荷是等于减去 Vout 减去 VX。乘以 CH， 这个时候 CH 上存储电荷，因为它们的这一点的电荷总量为零，那我们这时候可以得到这个 CX 乘 VX 减去 Vout 减 VX 乘以 CH 等于零这个公式。那对于 VX 点的电压，它又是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压啊，所以它是等于输出电压除以增益啊，因为有是负向的输入端，所以有一个负号。那把这个 VX 带入到之前的这个公式中，我们可以得到下述的这个公式，也就是负的 Vout 乘以 AVE 分之 CX 加 CH 加上 CH 等于零。那因为增益和电容值都是不可能等于零的，那所以这时候的 Vout 也就是零。那所以这时候我们可以得到 Vout 的结果其实和德塔 Q1 电容值和运算放大器的增益都是无关的。那所以只要我们 S2 比 S1 提前断开，那 S1 的电荷注入就不会对采样电路产生影响。那再来我们考虑 S3 的一个影响。那我们说在反馈稳定以后啊，这时候 S3 主要是在放大相位或者说是单位增益的放大相位，那在反馈稳定之后
x 点仍然是一个虚力点，那 CH 上的电荷就是等于输入电压乘以这个采样电容，就是 V0 乘以 CH， 那这个时候和开关 S3 是完全没有关系的。那这时候因此所以说我们说 S3 的沟道电荷完全来自运放啊，自身不会产生任何误差。那所以总结下来，我们说只要采用一个合适的一个时序关系，开关 S1 和 S3 的电荷注入就不会产生误差。那只有这个时候 S2 的沟道电荷注入会产生一定的固定偏移电压，那我们只要通过差分结构啊，就可以消除这个固定的一个直流失调的一个影响。那我们来具体看 S1、S2 和 S3 它的一个时序关系。那对于 S1 和 S3 来说，它是一个完全两相的一个相位啊，也就是相差了一个180度。但是我们要保证 S1 和 S3 之间还要有一个非交叠的时间，也就是 S1 的低电平啊到来的时候 ，S3 要经过一段时间才会变成高电平啊，就是产生一个非交叠的这样一个时间。那S1 和 S2 它是由于是同相位的，那由于我们要控制 S2 要比 S1 提前关断，那所以我们 S2 的高电平的持续时间要比 S1 要短一些，所以 S1、S2、S3 就是这样一个啊相位的一个关系，只有这种相位的关系我们才能保证 S1、S3 它的电荷不会对输出产生影响。那 S2 产生的固定直流失调的电压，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些差分结构或者是其他的手段来进行一定程度的抵消。那我们再来看差分运算放大器对消除电荷注入效应的一个影响。那我们说在差分运算放大器中啊，上侧 S2 和下侧 S2 撇它注入的电荷在 X 节点和 Y 节点表现为一种共模的干扰啊，它们是一个直流的固定偏移。那我们这时候只要添加一个开关 SEQ 啊，这个 SEQ 控制它的时序，在 S2 和 S2 撇断开之后断开，但又在 S1 和 S1 撇断开之前。也就是说这个 SEQ 它的高电平持续的时间比 S2 要多一些，但是又要比 S1 少一些，那这样我们就可以把 X 点和 Y 点连通起来啊，抵消它们的这个注入电荷的影响啊，消除这种固定的直流失调，那从而也就消除了 S2 和 S2 撇产生的有限电荷注入产生的一个失配。那我们再来考虑单位增益缓冲器的一个精度的问题。那我们说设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容 Cin 为有限值，那缓冲器从采样模式可以转化到放大模式。那由于我们说在实际中运算放大器它的增益是一个有限值，那它的虚短就不能完全成立啊，也就是它的正端和负端仍然会有一定的电压差，它的负端并不完全是等于低电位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认为在放大模式下，这个时候的 VX 点的电压并不是完全等于零的，而会在这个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容上产生一定的电荷，也就是会产生 Cin 乘以 Vx 这样一个数量的一个电荷。那根据这个节点 X 点上的电荷守恒，那这个输入电容上的电荷只可能来自于就是采样电容，因为它没有其他的一个直流通路啊，只可以从 CH 上分出一部分电荷。那所以我们看这个时候 CH 上的电荷就增加了，它就不再是 CHV0， 而是多出了一部分 Cin 乘以 Vx 的电荷的部分。那转化到右图中的
这时候 CH 端两端的电压也就是增大了，它不再是 V0 了，而是 CHV0 加上 Cin 乘 Vx 除以 CH。 那我们这时候可以得到 Vx 的电压就是输出端的电压减去 CH 上的压降啊，那也就是减去 CHV0 加上 Cin Vx 除以 CH。 那同时 Vx 点的电压又是等于输出的电压除以增益啊，有同时有一个180度的一个相位差。那把这个式子联立起来，我们就可以得到 Vout 的表达式。那我们来分析，对于这个表达式来说，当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容远小于采样电容的时候，这时候的 Vout 近似的等于 V0 除以一加增益导数啊分之一。那这时候电路的误差就可以表示成负的 AV1 分之括号里的是 Cin 除以 CH 加上一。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运算放大器它的有限增益造成了一定的输出电压的误差。那为了减小这种误差，那即使我们说在对运算放大器工作频率要求不高的场合里，也尽可能的保证运算放大器它的输入电容较小。那但是我们说在一定场合中，如果需要增大运算放大器的增益的时候，我们需要输入的晶体管具有比较大的跨导，那就意味着这时候的晶体管的尺寸比较大。那它尺寸比较大，因为它能占据大量的面积，那这时候它的输入电容值又会增大。那所以说这时候我们要在增益和输出电压的增益误差之间进行一个折中的一个设计。那解决采样保持电路或者说是单位增益缓冲器它速度问题的一个关键啊，我们是主要是针对采样和放大的过程中啊，分别求时延啊来进行一个分析。那我们说在采样过程中和 CH 串联的总电阻包括了 S1 的导通电阻、Rn1 和 X 点对地的电阻 Rx 啊，那我们同时设 R0 为运算放大器的开环的输出阻抗。那同样的对于 S2 它也存在一个导通电阻 Rn2。 那我们从 X 点这个节点向里看啊，只看右半部分的电路，建立它的一个等效的电路模型啊。那我们这时候就把 Rn2 作为开关 X2 的导通电阻，那运算放大器等效为一个跨导的模型，就是大 GM 乘以 VX 啊，输入电压就是把输入电压转化为输出电流，然后连接上运算放大器的输出电阻。那我们来看对于这个等效电路，我们可以利用吉尔霍夫电压和电流定律来进行求解。那我们首先看对于这个环路来说，它的电压值负的 Vx 加上 Rn2 上的压降再加上 R0 上的压降是等于0的啊。那我们把这个 Rn2 的压降用 Ix 乘以 Rn2 来替换，那 Ix 流进 R0 上侧的这个节点之后又分成了两路电流啊，那 Ix 扣掉 GMVx 这一路电流就是流过 R0 的电流，那所以 R0 上的电流应该就是 Ix 减去大的 GM 乘以 Vx 啊，乘以 R0， 也就是得到 R0 上的压降。那这时候我们利用这个公式就可以推出 Rx 和 Vx Ix 的一个关系，也就是它的输入电阻或者输入阻抗。那通常来说，由于运算放大器它的输出电阻都是比较大的，都是上百
K 啊，那 Ron 二的开关 S 二的导通电阻啊都是比较小的，所以 Ron 二是一般是远小于 R 零的。那同时由于这个跨导的一个关系，所以 GM R 零是也是远远大于一的。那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这时候的 Rx 近似的就是等于 GM 分之一。那我们这时候计算出了它的等效输入电阻啊，那我们再乘以它的输入电容，就可以得到采样模式下的时间参数 tau 啊，来通过 tau 来分析这个单位增益缓冲器的速度。那所以这时候的时间 tau 就是等于 Rx 乘以 Cin 啊，那这时候 Rx 的等效电阻啊和 S1 的输入电阻啊相加是等于整体的这个等效的一个输入电阻，然后乘以输入电容 CH， 就是采样时候的时间参数。那我们说在放大的模式下，为了简化分析，我们会将 CH 上的电荷先看成一个串联的一个电压源 VS 啊，那 VS 在 T0 的时刻啊，我们设置它从零电压跳变为输入电压 V0， 那而 CH 它本身是不带电荷的，那我们建立起它的等效的一个电路。那我们对首先对 GM VX 上侧的这个节点啊来求它的电流。那我们看对于这个节点来说，它流入的电流分成了三条支路啊。那我们看 Vout 除以分别除以 R0 除以 SCL 分之一啊，就是流过 R0 和 CL 的电流，然后另外一路就是 GMVX。它的这三路电流的之和是等于流经 CH 的电流，那流经 CH 的电流我们又要用 CH 上的电压来除以它的阻抗 CHS 分之一，那 CH 上的压降是等于我们可以看利用这整个环路的电压之和为零，也就是VS 啊加上 VX 减去 Vout 啊，得到 CH 上的压降，然后再除以它的阻抗，就可以得到流过 CH 的电流。那所以我们就通过啊一路电流分成了三路电流啊，列出了第一个公式。然后我们之后再对整个通路的电压进行一个求和。我们这时候设置啊，从左侧开始，负的 Vx 减去 Vs， 再减去 Vch 啊，最后加上 Vout 是等于零的。这时候我们可以推出 Vout 的一个表达式啊。那求出 Vx 之后，我们再代入这个电流的公式中，我们就可以得到整体单位增益缓冲器在放大模式下的它的传输函数，也就是 Vout 比 Vs 啊，等于后面我们求得的这一串公式。那我们来分析这个传输函数它的一个特性。那我们通常来说啊，由于 GM 大的 GM0 乘以 R0 乘以大的 CH 是远远大于 CH 的，那同时 GMR0 CH 也是远远大于输入电容 Cin 的，那所以这时候传输函数可以进行一定程度的化解。那对于这个传输函数来说，我们很容易看到它其实是一个单极点系统啊，因为下面只有 S 的一次项啊，那上面又有一个零点。那对于单极点系统来说，我们令分母等于零，就可以求出这个时候的RC 值，也就是这个时候的时间参数啊。那
对于这个时间常数我们在进行一定程度的化简，我们是知道负载电容肯定是远远大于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容的，那采样电容也是远远大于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容，那所以时间常数可以简化为 tau 等于大的 gm 分之 cl。 那从这个时间常数上我们可以看啊，可以做一个理解，也就是因为这个时候单位增益缓冲器的它的输出电阻近似的是等于 gm 分之一的，那所以这个单位增益缓冲器它的输出端的这个时间常数也就近似为 gm 分之一乘以负载的电容 cl。 我们可以这样直观的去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分析。那从之前的讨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运算放大器的输入电容 Cin 会严重影响单位增益缓冲器的精度和速度，那所以为了降低运算放大器输入电容对采样电路精度和速度的一个影响，我们通常会采用一种所谓的下极板的采样技术啊。这个下极板的采样技术主要是和我们说 CMOS 工艺中电容的结构是相关的，因为我们说在 CMOS 的工艺中电容都是采用两层金属板或者说是其他材料就是上极板和下极板，然后中间加入一层介质构成这样一个平板电容的结构。那以最典型的这个金属绝缘层电容的结构为例，那它的上极板是这层工艺的最顶层的金属，那下极板是这个工艺中的次顶层的一个金属那通常来说上极板的面积要比下极板的面积要小一些，那所以利用这种特性，那我们就可以将这个采样电容它的下极板连接到输入信号或者运算放大器的输出端，而将这个上极板连接到 X 节点上。那这样做的一个好处就是可以最大限度的减小节点 X 的对地电容，因为它的上极板相对来讲它的面积要小一些它的寄生电容也要少一些，那同时也可以避免在 X 点节点注入一些衬底噪声那我们利用这种下极板的采样技术就可以降低运算放大器输入电容对采样电路精度和速度的一个影响，获得一个较好的一个输出精度。同向放大器，那我们说同向放大器和单位增益的采样电路也是类似的，它也是由两项时钟来进行控制的，那也是分为了采样模式和放大模式两种模式。那首先我们说在采样模式中，开关 S1 和 S2 导通开关 S3 断开，那这个时候 X 点就是一个虚地点，那输入电容 C1 的两端的电压就会跟踪输入电压，也就是把输入电压采样到C1 上。那进入放大模式之后，首先是 S2 首先断开，那它会向 X 节点注入一个 delta Q2 的一个电荷产生一定的直流偏移的误差。那之后是 S1 断开， S3 导通，那这时候的 P 点的电压就从 Vin 跳变为0，那输出电压又从0就跳变为了 Vin 乘以 C1 除以 C2， 那所以这时候电压的增益就是等于 C1 除以 C2 的。那我们要注意的是，这里和连续时间的同向放大器不同连续时间的同向放大器它是增益是反馈电阻和输入电阻的比值，而电容型的同向放大器来说它正好相反，它的增益值是等于输入电容和反馈电容的比值。那因为这种结构的放大器它的输出电压又和输入电压的极性是完全相同的，所以我们就称之为同向放大器。
那通过设置 C1 和 C2 的比值，我们就可以获得比单位增益更大的一个增益值。那我们来讨论一下同向放大器的一个精度问题。首先我们对同向放大器进行一个分析，我们讨论 X 节点它的电流啊，它的电流我们说，首先我们以 X 点为中心点，它的电流首先是流过 C1 到 Vin 到输入端，另外一路电流是 X 点流过 Cin 到 D 端啊，另向上的一路电流就是 X 点流经过 C2 啊的电流。那我们来看，就是在流过 C2 的电流是两路流出电流之和，那对于 X 点来说啊， Vout 减去 Vx 除以 C2 的阻抗，也就是 C2S 分之一，就可以得到流过 C2 的电流。那流过 C2 的电流又是等于 Vx 减去 Vin 除以 SC1 分之一，就是流过 C1 的电流。那对于向下流过 Cin 的电流也比较简单，就是 Vx 除以 Cin S 分之一啊，得到流过 Cin 的电流。这三两路电流之和等于流过 C2 的电流。那又因为 Vout 是等于输入电压乘以增益啊，有一个反向位的一个相位关系，那我们整理这个两个式子就可以得到 Vout 和 Vin 的一个模的一个表达式。那当增益非常大的时候，我们把 AVE 给它提取出来，把这个公式作为一个等效，就可以得到 C2 分之 C1 啊乘以括号里的这部分。那在理想状况下，同向放大器它的增益就应该是 C1 除以 C2 的，那后面产生了这个就是 C2AVE 分之 C2 加 C1 加 Cin 这样的一个误差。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误差随着这个增益 C1 比 C2 的增大，它是一个增大的一个关系。那如果我们这时候设啊单位增益缓冲器中的 CH 等于 C2 的话，那这时候同向放大器的误差就是会大于单位增益缓冲器的这个误差值啊。这主要是因为同向放大器它的反馈系数啊，实际上是等于 C2 除以 C1 加 Cin 加 C2 啊，而单位增益缓冲器它的反馈系数是等于 CH 除以 CH 加上 Cin。 那如果说是忽略 Cin 的影响的话，那单位缓冲器它的增益误差啊，仅仅是同向放大器的一半。那所以说这个单位增益缓冲器它的输出精度要高于同向的一个放大器。那同向放大器真正我们在设计中啊用的不是很普遍。那我们再来讨论同向放大器它的一个速度问题啊，这里我们就啊不做具体的一个计算，因为它的计算和单位增益缓冲器的计算过程也是类似的啊，求出它的等效的电阻节点电阻和电容啊，然后相乘就可以得到它的时间参数套。那对于同向放大器来说，它的时间参数套是等于大的 GM C2 分之 CL 乘以等效的电容值 CEQ 加上 CL 乘以 CL 再加上 CEQ 乘以 CL， 这时候的等效电容 CEQ 是等于采样电容和输入电容之和啊，因为我们认为它是一个并联的一个关系。那因为我们这时候看它的时间参数也比单位增益缓冲器要大一些，那所以我们说对于同向放大器来说，它具有较大的增益误差和较慢的一个时间响应的一个特点。那所以我们在同向放大器在使用的设计中并不经常得到一个应用。精确乘二电路，
我们说铜像放大器它的增益啊可以设置为大于一，那由于它的速度和精度的问题不经常使用，但是我们有时候需要对输入信号进行一定的放大，那我们这时候就会使用一个精确乘二的一个电路啊。那这时候首先这个精确乘二电路也是有两项时钟控制，它包含了两个相等的电容 C1 和 C2。 那我们首先来看采样模式，对于图 B 中这个时候 S1 S2 和 S3 开关，三个开关是闭合的，那 S4 和 S5 是断开的，那这时候 X 点为虚地点，那 C1 和 C2 两端的电压就会跟踪输入电压，把输入信号采样到 C1 和 C2 上。那在向放大模式转化的过程中，我们说 S3 首先断开，然后接着 S1 和 S2 断开，之后是 S4 和 S5 闭合，那这时候就会使得 C1 跨接在运算放大器的两端， C2 的左极板接到地上。那由于在 S3 断开的瞬间， C1 和 C2 上的总电荷为两倍的 V-in 乘以 C， 那在放大模式中 C2 的两端电压又是接近于零的啊，因为 X 点又是虚地点嘛，它的这个电压 C2 两侧左极板和右极板的电压都是接近于零的，那所以这时候 C2 上的电荷完全转移到了 C1 上，那所以这时候的输出电压就近似等于两倍的 V-in， 完成了一个精确乘二的这样一个计算。那这我们来看连续时间的一个积分器啊，连续时间积分器啊，我们在模拟电子线路中学过，它是由一个输入电阻和一个反馈电容构成的啊，它的表达式可以表示成负的 RCF 分之一对 V-in 进行积分。那由于在离散时间系统中作为应用啊，那我们就不能使用电阻啊，我们要做出一些相应的改变啊，把这个电阻用离散时间的开关电容电路来作为一个替换啊，也就是我们把这个电阻可以用两项时钟控制的一个电容来进行替换啊，这也是等价作为一个电阻的一个作用。那积分器主要是运用在一些滤波器和过采样的模数转换器的一些系统中。那我们来看这个等效电阻是怎么实现的啊，我们来看，首先这个是连续时间的一个电阻，我们用一个两项时钟控制的一个电容来替换它。我们说在图 B 的这个过程中，这个电容 CS 的它的频率为 FCK 的时钟作用下交替的连接到 A 和 B 的节点啊，就首先是 S1 闭合，之后是S2 闭合，它们是交替的闭合和关闭的。那我们说从 A 点流向 B 点的平均电流啊，是等于一个时钟周期内电荷的转移量，那我们利用 I 等于 Q 除以 T 我们来得到。我们首先来算，这时候它 AB 之间总的电荷其实就是 A 点的电压减去 B 点电压啊，乘以这时候的电容值，就是它总的电荷值，那周期又是等于频率的导数，那我们把这个式整理一下，就得到了 VA 减 VB 等于把 CS 划到分母上来，等于 CS 乘以 FCK 分之一。那由于上面是电压量啊，等式左侧是一个电流量，那所以分母中就等效为一个电阻的量。所以这时候等效的电阻的值就是等于 CS 乘以 FCK 分之一。那我们用开关电容电路来替换连续时间的电阻之后，就可以得到如图所示的这样一个积分器的一个电路啊。那首先当 S1 导通的时候，这时候 C1 吸收的电荷量就等于 C1 乘以 V-in 啊，
因为这个时候C1 的下极板是接到地上的。那当 S2 导通的时候，这时候 C1 上的电荷就转移到了 C2 上，那同时这个 S 点它又是一个蓄力点，这时候电荷就变为负的 C2 乘以 Vout 啊，因为这个节点是零节点嘛。那当 Vin 为常数的时候，那每个时钟周期内输出电压改变的值德尔塔值，也就是 Vin 乘以 C1 除以 C2， 那电路就呈现出一个积分器的性质。那所以每个时钟周期后的最终的表达式就可以表现为下面这个表达式啊，它是由前一时刻输出电压和前一时刻输入电压的差值啊，进行了一个 C1 比 C2 倍的一个放大。那开关电容积分器它也会存在的一定的问题啊，首先它是和输入有关的 S1 开关会有一个电荷注入的一个影响啊，这个我们在讨论这个单位增益缓冲器的时候也出现过啊，因为开关会向两侧注入电荷，如果注入到输入端啊，不会产生影响，但是注入到采样电容 C1 上，它就会产生非线性的影响，导致输出电压出现非线性。那由于 C1 和 X 节点又是连接的，那这个时候由 S1 和 S2 原端结构构成的节点，这个 P 节点，它的一些会产生一些非线性的一些电容，这些非线性电容也会导致非线性的电荷到电压的一个转化啊。那我们来设这时候存储在 CJ 这个寄生电容上它的电荷啊，我们可以对 CJ 进行电压上的积分。那由于这时候 CJ 又是一个电压的一个函数啊，它是和这个频率值是相关的，那所以这时候的电荷和输入电压又存在一个非线性的一个影响，那因此我们说电荷传输到积分电容之后，这个输出端也会产生非线性的一个分量。那我们来讨论这个对寄生参数不敏感的一种积分器的一个设计。那在采样模式中啊，也就是对图 B 中这个 S1 和 S3， S1 和 S3 首先是导通的， S2 和 S4 是断开的，也就是分成了两组啊， S1 S3 是一个同相位， S2 S4 是另外一个相位。那这时候就会使得 C1 的两端的电压跟踪 Vin， 就把 Vin 采到 C1 上，那这时候运算放大器的输出和 C2 保持上一时刻的值啊，因为它是 S4 是断开的。那转化到图 C 中的积分模式中的时候，这个时候 S3 首先断开啊，那向 C1 注入一个固定的一个电荷之后，这个 S1 再接着断开，那随后 S2 和 S4 导通，那存储在 C1 上的电荷就通过这个 X 点这个蓄力点转移到了 C2 上啊。那由于我们说 S3 首先断开，那这个积分器它只会引入一个固定的失调，那我们可以通过差分的电路的一个结构来进行消除。那由于 X 点又是一个蓄力点，那 S4 注入和吸收的电荷为常数啊，也和输入电压是无关的。那所以我们利用了 S3 和 S4 啊这个开关的这种结构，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结论，就是 S3 和 S4 的非线性的节电容啊，因为电容两端的电压在采样和积分的两个阶段都是近似为零的，所以非线性的电容两端的电压变化我们就可以忽略不计。那所以我们用两相时钟控制的这样两组开关就可以消除啊这个积分器中非线性电容的影响。那我们最后来讨论一下开关电容电路的一类典型应用啊，也就是应用在全差分电路中的共模反馈电路中。那我们之前介绍的共模反馈电路都是用电阻型的啊来实现的，那用电阻来实现在输出端并联电阻会对差分
运算放大器的输出阻抗做出一定的改变啊。我们看，如果是我们将两个电阻连接在 Vout 一和 Vout 二的输出端，它会改一定程度上改变运算放大器的输出阻抗，也就会改变运算放大器的增益。那如果我们改用电容来进行连接啊，这种方式，那它就不会影响运算放大器的输出阻抗。那我们来看这种简单的一个替代的一个电路啊，我们直接用 C1 和 C2 来替代原来的两个的电阻。那如果这个时候假设我们说共膜电压增大 ，Vout 一和 Vout 二增大，那意味着 X 节点它的电压是增大的 ，S 点电压增大就意味着 M5 尾电流源晶体管 M5 它的三元电压 VGS 增大 ，VGS 增大就意味着它的电流增大 ，ID5 增大 ，ID5 增大，那分配到 M3 和 M4 之间的电流增大，那电流增大根据饱和区的定义，那只可能是它的 M3 和 M4 的 VDS 增大 ，VDS 增大，电源减去 M3 和M4 的 VDS 就等于输出，那所以这个时候又使得 Vout 一和 Vout 二下降，啊，最终恢复出原来的共膜输出电压。那我们来讨论一种更为实际哈，或者说是更为实用的共膜反馈的电路。那我们来看图中这个图，它包括了开关 S1。S2、S3、S4 和 S5。 那首先我们说在复位模式下 S1、S4 和 S5 是闭合的，那 C1 和 C2 的右极板是连接到共膜电瓶上的，那它的左极板是连接到 M6 的三极，那因此这个每一个电容上的电压值就是等于 VCM 减去 VGS6 啊。那在放大模式的时候是 S2 和 S3 闭合啊，其他的 S1、S4、S5 断开。那这个时候我们看 C2 上它的左极板就连接到了 M5 的三极，那它的左极板电压就是 VGS5 啊。那所以我们看它的右极板的电压值就应该是 VGS5 加上之前存储的电压值，就是 VCM 减去 VGS6。 那这时候我们以一个参考电流源为基准，通过确定 ID3 和 ID4 之后，只要保证 VGS5 等于 VGS6 啊，我们就可以在上面的等式中把 VGS5 和 VGS6 消除掉，这样就可以使得输出的共膜电压等于我们所需要的 VCM 的值。我们再讨论一种无源的开关电容的反馈电路，这也是最经常使用的一种开关电容反馈电路，因为它是通过无源的开关和电容来实现的，所以不消耗任何的功耗啊，所以它的功耗比较低，而且使用的电路也比较简单。那我们它主要是由两项时钟来控制的啊，其实也就是我们可以认为是一个 clock 和一个 clock 飞来进行控制的。那首先我们当 clock 为高的时候啊，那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电容 C2 的两端它分别被充电到了Vout 正和 VCMB， 那 C1 两端的电压被充电到了 VCM 和 VBIOS 上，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得到 C1 和 C2 上存储的电荷。那同理我们也可以得到下侧两个电容它的存储的电荷值。那当 CLK 为低 CLK 非为高的时候，那这时候C2 和 C1 两端的电压都分别被充电到了 Vout 正减 VCMB 啊，因为这时候 CLK 非闭合，那
C2 和 C1 它的上级板都接到了 Vout 正站，它下级板都接到了 VCM B 站啊。那同理对于下侧来说啊， C2 和 C1 它的上级板接到了 VCM B 站，下侧接到了 Vout 负站，那我们可以得到这个时候四个电容中存储的电荷值。那由于电荷守恒的关系，我们同时设置 C2 等于 C1 啊，也就是上侧电荷之和等于啊下面这两个电荷之和。那我们把这个公式整理出来，就可以得到 VCMB 是等于二分之 Vout 正加 Vout 负减去括号里的 VCM 减 VBIOS。 那我们来观察这个公式，因为通常我们设定的输出供膜电压都要等于二分之 VDD， 那所以二分之 Vout 正加 Vout 负实际上就是 VCM， 也就是 VCM 减 VCM， 这时候就抵消掉了，只剩下 VCMB 等于一个 VBIOS。 那所以我们只要设定 VBIOS 的值啊，就可以将这个 VCMB 反馈到全差分运算放大器它的伪电流源晶体管的三级啊，实现一个全差分供膜反馈的这样一个功能啊，所以这种电路也是我们最常使用的一种供膜反馈电路。